大家好，我是北木。这期北木观察的话题是一党独裁，独阳不生。现在要开十九大了，中国和中共往何处去的问题，在民间充满了各种期待，以及各种各样的那个讨论。有些人是愤怒，有些人是那个失望。有些人也对未来怀有那个充分的信心，认为说中国一定会走向一个民主自由的这样一条道路。目前啊，就说是关于中国到底走什么样的道路，怎么样才能保证国家的那个长治久安？怎么样才能够使中国真正恢复到我们以前那一个繁荣富强？和谐的那一种汉唐盛世，甚至超过汉唐盛世。作为中国人，大家在这方面有很多的讨论。今天啊，我就对目前的中国的政治体制，谈点我自己的看法。我这些看法就是说是目前这种一党独裁的这么一种执政的理念，这么一种执政的系统，它和中国历史上这种个哲学理念，它是相冲突的。这个它冲突的那个关键一点就是独阳不生。这个由于那个独阳不生，那么中国社会还是党内以及方方面面都目前都是面临着一系列的问题。我们知道，中国哲学的基础是那个阴阳观。由于这个阴阳观对他这个一种那个最好的解释，我认为就是独阳不生，这个孤阴不长，也就是说任何一个事物它都有阴阳两个方面，这只有那个阴阳这个矛盾的两个方面，它共存共生，这个事物才能够协调的这个那个有效的那个发展。比方说，把国家如果比作一个事物的话，它也存在着阴阳两个方面。比方它阳的方面，就是这个统治者，就是政府；而阴的方面，就是社会。作为执政党内部来说，它也存在一个阴阳两个方面。根据目前中国的这种共产党内的这个体制来说，看这那个德式的一方，可以看作是阳的一面，这个非德式的一面，一方可以看作是阴的一面。如果说是要让中国这样一个社会，要有一个很好的发展，中共党内也要有一种那个健康的这么一种那个治理，那么我认为就说是取得阴阳平衡。这是很重要的。当然，这也不是我的什么发明，这只是我对中国传统的我们先人的一些思维的一些那个运用，也可能运用的那个不恰当啊。我今天就用这个来这个对我们目前的这种那个执政系统谈一些那个自己的那个感想。我们知道，如果说是像中国社会，这个朝野之间要取得那个阴阳的平衡，我觉得一个方面就是说是，这个统治者执政那个政府，他要有一种，这种那个强大的号召力，他要有一种那个治理的这么一种那个足够的权力，是吧？但是对于这个社会，也一定要用那个让社会要有一种与这种相平衡的能力，别说是对政府的这种那个制约，要如果要有这种那个有效的制约，要有一种那个有效的那个监督，而且能保证整个社会的权利不被那个政府侵害的话，那么我认为就必须有反对党的存在。因为仅仅整个社会上那个民众对这个政府的
监督，这个从当代来看啊，从当代社会来看，还是远远不够的。因为一般的那个普通的民众，如果没形成说那个党派组织的话，很难谈得上对这政府系统的这种监督。这是我们从目前西方一些那个成功的治理这个国家的这种政治系统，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的。就是说这个一句话说需要多党制，也就是说是有执政党，也要有在野党，是吧？而从一个党的这个那个内部来看，不仅就说是那个得势的一方，他要有他各种那个主导这个那个党的执政那个发展的这方面的那个足够的权利。同时非得势的一方也要能够充分发挥他们自己应该有的这么一种权利，是吧？现在就是说是联想到目前这个在十九大前，本来应该说是这个十九大是一个共谋国家这个那个进一步发展的这么一次大会，但是在十九大前确实大家看到了，就是说是有一系列的那个党的这个那个这政府的还有军队的这些那个高级官员纷纷落马，这个落马的原因当然是腐败，是吧？这个腐败背后的原因也一般不说出来，这里面也有一个那个这个就是说是那个站队的问题了，就是说是有一种那个这个在那个党内这个那个是属于哪一个山头哪一个权力集团的那个问题了，是吧？我们在这里就想到，就说是这些人为什么落马？这个那个腐败肯定这是从目前来说是一抓一个准。目前为什么说落？这个他们这个被落马，这个固然来说，就说是这个由于他们的腐败，有他们的原因。但是我们也要看到，这些人他失势以后，他们自己本身的一些那个不幸，正是由于中国这种的一党独裁，就说没有其他党派的监督。这就形成在这种那个一党独裁的这么一种那个体制下，它形成了一种腐败的这么一种那个土壤，所以很多这个那个优秀的人才一旦进入这个体制，他必须遵循一党专制这种体制下他这种腐败的那个潜规则，如果不遵循这种潜规则，他肯定是没有发展的那个出路。但是由于那个这那个腐败他得到了一定那个发展，那最后却由于反腐败这个要折戟沉沙，就是说是他在仕途上要遭遇他的那个滑铁卢。这样看来，就是说是目前这样一种那个一党专制的这种那个体制，这确实是一种那个毁人不倦的那个体制。如果说是中国社会真正有多党这样一种那个执政的这么一种那个体系的话啊，各个党派之间那个互相监督、互相那个轮流执政的话，那么这种就是说是这些那个优秀的人才，他就不会先被腐败后被打倒，这样就是说陷入这么一种恶性的循环。而这种恶性的循环不仅是被打倒的人他付出那个惨重的代价，而且这也让一个那个国家也付出了很大的代价。我们想一想，那个经过那个多年培养出来的这些，尤其是一些那个高级干部啊，这都是国家的人才，最后他们因为腐败被打倒。固然作为我们现在这是目前腐败很严重的情况下，我们为之那个叫好，但同时也有一丝担忧，这样确实这种的体制是很多国家的优秀人才就这么白白的最后进了监狱，这是一个很可惜的事情。同时从社会来看，说由于这个朝大也小，在整个社会上，目前就是说是政府它不仅包揽了军事、外交、这个法律，当然这些是本身它该管的，但政府那个不该伸手的是在那个言论这部分，是吧？它管那个言论，干预那个司法，
又干预司法，就是说这有些某些时候那个政府那个起来也能破坏司法的这么一种作用，这也使得那个民间许许多多的那个人那个正常的那个权利受到打压，所以整个社会那个维权这个民众啊现在怎么越来越多，而这种那个维权的民众最后造成了一个现在每年长达这种多达几十万起的这种群体性的事件，这真是很令人担忧一个事情。现在造成的情况是什么？中国的维稳经费已经大于军费，你说这样的事情大家能不担心吗？是吧？这种情况的那个造成，我认为也是由于这个在朝和野之间这一对那个阴阳的平衡。没有处理好，是吧？没有处理好，朝野的这对矛盾，由于政府的那个权力过大，民间很多的这个那个民众的权利由于得不到保障，甚至那个受到破坏，所以这个就是阴的方面被那个打压的很厉害，现在很多人已经那么在提这种那个担忧了，就说是中国弄不好，由于这个社会上的那个，那个维权的民众啊，受打压的这些群众啊，比方说是，尤其就是说也更悲惨的，像出现了杨改兰这样的人，就是整个社会啊，社会矛盾和那个政府的矛盾变得越来越大，这样最后但是这个关键的原因还是在于政府的权力过大。打压了这个社会上的这种就是那种那个基本的权利，使他们的权利受到了很大的挤压。这在用中国这个阴阳这个那个哲学来讲的话，这就是说是叫做阴极这个那个阳极阴生，就说是这个阳，就是这我们讲的这个政府的权利过于走向那个极端，就走向集权，那么。这个阴生就是整个社会就会产生变乱，就会产生革命这种局面，是吧？这是我们说就是对一党这个专制，还是与多党专制？这个政府大，政府那个彻底这个能压掉这个社会。还是政府与社会共同存在，共同和谐存在，这样就是存在，这就存在这样一种，目前，就是说的它的那个发展存在两种可能性。那如果说，这个阴阳能够取得平衡，是吧？政府和社会，这个那个执政党，和如果能够存在的一个那个在野党。互相之间有一个平衡的话，那么社会就会有一个健康的、良好的、有利于这个国家也有利于民众的这么一种发展这么一种那个局面。如果说是这两者一个方面那个过大，另外一个方面就是说是这个基本的他那个权利都不存在的话，那么这个社会产生变乱的这种可能性就很大了。是吧？这一点，有人可能现在要这样说，说我会不会在这是那个危言耸听啊？说是像那个中国历史上，也一直是王朝统治，也没有什么那个党派，大家知道，在中国历史上，他这种王朝统治啊，其实，这个朝廷它主要是管的，这个军事、外交、税收、以及那个社会治安。社会上就其他的就那个经济啊，这个社会意识形态，这个民间的很多事务，朝廷的权力一般是不过县一级的，县以下基本上都是一种那个宗族的那个治理，而社会这种意识形态、社会的教化也是由中国的那个儒释道。这种传统的文化，来，这个那个教化社会的，中国社会有一种说是那个从道不从君的，这么一种那个想法，就是说任何一种，一朝的这些，这些那个皇帝，自从汉代以后，他基本上都是，
这个那个绝大部分啊，都是奉行的那个儒家的这么一种理念，用这种理念来治理社会，而这种理念也在民间也是深入人心的。它不仅那个治理家庭，也治理宗族，所以由于这样以后啊，就是说整个民间它有一种很大的那个自主性，同时由于民间它也存在着一种言论自由，存在着一种那个迁徙的自由，就是这些自由、这些权利，它都没有被剥夺，因此，这一个王朝，和那个社会，很大程度上能够共存，这个就是那个和谐共生。当然，这个社会的矛盾也是那个转化的，由于王朝末期的这种那个集权的那个统治，也就是说是阳过分重，就阳重则阴生，最后就导致了这种社会变乱，这个那个底层民众的革命。而从这个我们从这个国外来看的话，国外也在这个在共产集权统治的时候，就在上个世纪，这个共产主义在世界全世界蔓延的时候啊，最后由于这种列宁的国家是那个阶级专政的工具，这种理论盛行于整个共产国家，最后就那个导致了一种那个共产集权在东欧很多国家以及那个苏联的这个存在，结果就以后就这个国家最后导致了一种革命，导致一种变乱。像我们现在那个讲的那个中国的情况，比如说中国现在固然来说这是整个社会在比起这个改革开放以前有了一种那个很大的进步，但是从横向来看的话，与整个世界的潮流还是格格不入的。就是说目前一个是那一党这种专制，不能发挥其他党派、其他理念的各方面这些社会各个社会阶层的这个这种那个社会这种政治资源、思想资源，同时也由于这种那个体制存在，这个民间社会啊，对政府缺乏一种那个有效的那个制约，正由于如此，才导致那个腐败横生。而这个腐败横生的结果，这就是说是，这个就给中国的政治造成了一种很大的那个这种那个戕害。要解决这些问题，当然就是实行多党，这种实行多党制才行，是吧？在那个而在那个一党内部，也应该有那毛泽东讲的那种那个党内有派，这样实行这样一种政治平衡术。是吧？由于在要十九大了，要开了，就是说是，下一步在十九大以后，到底中国往哪里去？我们就有一个那个期待，就是说是那个，这也是那个中共早年那个提倡的一种那个理念，就是自由、民主、人权、法治。我们希望在十九大以后，要是这些那个理念能够得到那个这种贯彻，能够得到那个推行，这些理念真正要能够得到那个推行，能够得到那个贯彻的话，关键的问题就是要打破一党专制，整个社会，这种各方面的这种那个能力释放出来，是吧？这那个民间应该有他的有言论自由，有政治信仰的自由，有那个阻挡的自由，实行那个党派的政治，实行一种那个各个那个三权之间的一种那个互相那个监督、互相制约，才能够彻底解决社会上的那个腐败问题，也解决各方面的问题。不然的话，像目前十九大前仅仅说是依然从腐败来那个抓一些人的话，最终的结果是治标不治本，这个社会是难以最后取得一种平衡，取得一种那个最终的稳定的。我们知道那个朱元璋，原来在那个打击腐败方面的那个力度大的。
大得多，但是最后在明王朝的腐败依然是那个屡禁不止。目前中国的那个情况也是这样，现在那个高层的腐败被打倒了，但是那个底层的苍蝇依然很猖獗，而且高层的腐败目前也有很多人认为说是有一种那个选择性的腐败，因此最终要解决这些问题，就是要实行那个多党制，要阴阳平衡，是吧？党内有派，这样中国的长治久安，中国的这种和谐社会，中国的汉唐繁荣，这个时代那个到来才会那个梦想成真。好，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下次节目再见。